大家好，欢迎收看本期视频。最近有不少粉丝私信我，问我一个关于镜头镜片的问题，可不可以自己解决？我们一块来看一下这个案例。我们以这支佳能的镜头为例，可以看到镜头后面的镜片在里面有点晃悠悠的感觉，晃动镜头可以听到很大的噪音。这种问题一般会发生在有防抖的镜头上，原因是拆卸镜头的时候防抖没有及时关闭。解决的方法就是我们先把镜头装在相机上，然后注意听里面的声音。这个声音说明防抖已经自动关闭了。我们拆下来镜头，再看一下镜片是否还晃。不管你怎么拍，镜片都是纹丝不动，使劲晃镜头也没有之前的噪音了。我们再把镜头装在相机上，在屏幕取景的情况下拆下镜头，或者是拍完照不关机的情况下马上取下镜头。我们再来看一下镜头里面的状态，可以看到镜片又恢复到晃悠悠的状态了。所以大家在使用带有防抖的镜头时，拆镜头之前先关机，然后等个1秒再拆下镜头，这样就不会出现防抖来不及关闭的情况。这样可以减少防抖损坏的几率，增加镜头使用的寿命，尤其是100V和70-200。为啥？因为这两种镜头这个问题修得多。